哼，叶十三，你给我滚出来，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今天必须给我一个交代。姓叶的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你当初在街上要饭，是我们家师源每天给你送吃的，后来更是不嫌弃你是个拾荒的嫁给了你，他对你怎么样？你摸着自己的良心问问自己，可你就是这么报答他的吗？不但在外面勾三搭四，现在还把狐狸精都带回家里来了，还让狐狸精住师源的房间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白眼狼。先听听十三怎么说，事情或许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你到底是站哪边的？不是那样是哪样？咱们现在都成乔家的笑柄了，你知不知道？你个窝囊废，不给我们母女出气，竟然还向着那个白眼狼。我当初怎么瞎了眼嫁给你这么个没出息的男人？妈，你别骂了，事情我都清楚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那你告诉我是哪样的？是那个女孩一直在纠缠十三，跟十三没关系。哼，她要是不撩拨人家，人家为什么要纠缠她？外面那么多男人，人家为什么不去纠缠？哼，你肯定是拿着我们家师源的钱，打着乔家的招牌，在外面哄骗人家小姑娘，对不对？哟呵，你还敢冲我翻白眼？今天你要是不能给我一个交代，就给我滚出乔家去，带着你的狐狸精一起滚，不然我打死你！你要是敢动我男人一手指头，信不信我把你的爪子剁掉？哼，没见我们一家人在谈事情吗？你掺和什么？还不赶紧给我出去！你们家的破事儿，你以为我愿意掺和呀？要不是我男人在这里，我才懒得踏入这里一步。这位黄脸婆，我不管你是谁，你今天当着我的面动我男人试试。我不仅要收拾他，还要收拾你这个不要脸的狐狸精。哼，给脸不要脸。诗源，叫保安了，你没看见你妈我被人给打了吗？你今天要是能找到人打得过我的手下，就算我输。你以为这乔家大院我是怎么进来的？是怎么让他们让出的房间？你们简直无法无天。哟呵，老梆子，敢冒犯我小姨，信不信我弄死你？唉，妈，你以为我们不想赶人啊？现在你知道原因了吧？再让我知道你骂我男人，我割了你的舌头。你追到这来想干什么？不会又想让我们把这个院子让出来吧？我警告你，别太过分啊。哼，我是那么不讲理的人吗？人家饿了想让你请人家去吃饭。我现在没空。人家远来是客，你就是这么招待客人的呀？我可没邀请你们来，你们这是擅闯民宅，分明就是强盗，算什么客人？叶十三，你混蛋。对，我就是个混蛋，所以求求您赶紧走吧。为什么非要往火坑里跳呢？小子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信不信我？哎呀，一边待着去。哼，你想让我生气，想让我离开，我偏不生气，我偏不走，我就在这住着，看看你搞出来的好事。你尽快把这些人给我赶走，我丢不起那人。哟呵，您说什么？我听不见啊，你大点声音。哎，我妈无理取闹，竟然是一个外人帮你出气，你怨不怨我？傻话，她是你妈，你是能打她还是能骂她？老弟，我明天去太原，你有时间的话明天中午一起吃饭。好啊，我来安排。我已经安排好了，还叫了上官无为，你别怪老哥多事。老哥一番苦心，我能理解。那咱们就这么说定了。谁呀？是陆大哥，想给我和上官无为当个和事人。这么深的矛盾，岂是随随便便一顿饭能和解得了的？总是一番心意，我就去一趟吧。那你千万要小心。放心吧，到时候我带着咱家的免费保镖们一起去。姑爷，总督府送来的请柬。总督府，假如是宋氏瑶要见我，让王桂元通知一声就是了，何必这么麻烦呢？总督府有什么事找你啊？不知道，我去看看吧。哦，我陪你去。一边待着去，有你什么事儿？能不能好好说话？别人想让本小姐陪，还没这个机会呢。谁稀罕这个机会，你就把这个机会给谁吧。你就是个混蛋。哼，你是什么人？来这里干什么？是我家小姐邀请叶先生来的，我带叶先生进去吧。请问你们家小姐是谁？叶先生见了我家小姐就知道了。叶十三，你在这里见到我是不是很意外？你找我有事吗？如果没什么事，我可就走了。哼，给我拿下他。姓叶的，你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？敢在这里撒野？想借着总督府的名头来压我吗？对，怎么样，你今天要是治不好我，休想离开这里。要是不能让我满意，我就说你意图刺杀我，你觉得你会是什么下场？来人，拿下他。全都退开，不准对叶先生无礼。玉言，你干什么？他是我朋友。你朋友？你怎么会跟这种人做朋友？我跟什么人交朋友？难道还需要经过你的同意吗？我不管他是不是你的朋友，总之他冒犯了我，今天我必须给他点颜色看看。
我不可能让你在我家当着我的面对我的朋友无礼。好，我不用你们总督府的人，给我把他拿下。哼，谁敢动手，给我打断双腿，扔出总督府。宋语言，我是你表姐，你就一点面子都不给我吗？你当着我的面让手下对我的朋友，我的救命恩人动手，你给我面子了吗？我不跟你吵，总之你今天必须把他交给我，不然我就去找你妈妈评理。你找谁都没用，有我在，你别想动他。叶大哥来总督府怎么都不跟我说呢？救命恩人来了，我总该去大门口迎一迎的。哦，我是接到总督府的帖子过来的，我还以为是你父亲找我有什么事呢。啊，总督府的帖子？哼，人家表姐，你什么时候有资格以西山总督府的名义发帖子了？我就发了，你去找你爸告状吧，让他处罚我呀。这是怎么了？你们就是这样对待贵客的吗？还不给我退开。姑姑，发生什么事了？看把莹莹委屈的。嫣儿，你是不是欺负你表姐了？一言不合就让保镖打人，我哪敢欺负人家呀。怎么回事？莹莹让保镖打谁了？打我叶大哥了，要不是我来得及时，他手下保镖都要一拥而上了。才不是那样，我想让他出手帮我诊治，好言哀求了好几次他都不愿出手，我以为总督府的名头会管用，就用总督府的帖子把他叫来，没想到他一见我就要走，还说总督府在他眼里什么都不是，就是我姑父，求他也没用，我一着急才让保镖拦住他的。我不信叶大哥会说那样的话。玉言，你觉得我在说谎吗？为什么你宁愿相信一个外人都不愿意相信我呢？你就是在说谎。我怎么说谎了？我说什么谎了？姓叶的，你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？敢在这里撒野，你今天要是治不好我，休想离开这里。今天要是不能让我满意，我就说你意图刺杀我，你觉得你会是什么下场？你前两次求我给你治病的时候，我也都录了音，任小姐要回味一下吗？这丫头从小就被家里大人宠坏了，叶先生不要跟她一般见识。夫人，不知道您有没有听过一句最近网上很流行的话？什么话？大家都是第一次做人，我凭什么要让着他？而且我这人一向很记仇，这个毛病一直改不了。王八蛋，你敢对我姑姑无礼？我跟夫人正常交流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我无礼了？盈盈闭嘴，叶先生医者仁心，我这人做事全凭一己好恶。哼，你是在说我姑姑道德绑架吗？哟呵，你知不知道你真的很让人讨厌。叶先生，你就看在我的面子上，给盈盈治疗一下可以吗？夫人的面子我自然是要给的，让我给她治疗不难，先让她跪下道歉。让我给你下跪，休想。那我就没什么好说的了。叶先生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道歉可以，下跪就过分了吧。妈，你就不要强人所难了，任盈盈那么过分，人家让她道歉怎么了？凭什么人家就得委屈自己去迎合她？我就是去死也不会给她下跪。我先去给玉言复诊一下，就不打扰了。对了，夫人，后天是我妻子的生日宴，还请夫人赏光。好的。姑姑，这个王八蛋根本就没把咱们人家和您放在眼里。凭他神乎其技的医术，他有这个底气。市井小民的狗屁生日宴会也配让我姑姑参加？啊，你这孩子，让我怎么说你呢？哼，大后天就是人家的生日，我准备提前一天，也是后天在太原提前庆祝，他在哪个酒店给他老婆庆祝，我就去哪个酒店。你为什么非要置这口气？姑姑，你知道我的，从小到大从不服输，一些市井小民也想骑在我头上，简直是做梦。